有些家长不容易接受，我孩子根本就没喘，你为什么说咳嗽变异性哮喘？最近你在门诊就看到很多的妈妈爸爸很焦虑，我就说你帮帮忙啊，我们这孩子已经咳了1个多月啦，早晚咳，吃饭以后也咳，抗生素也用了，拍片也拍了，血也查了，支原体也查了，照样咳呀。这种情况怎么办？多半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有些家长不容易接受，我孩子根本就没喘，你为什么说咳嗽变异性哮喘？我说就是哮喘，只不过咳嗽变异性哮喘它没有喘的症状，它以咳为主，但是我们用治疗哮喘的药，也就是抗过敏、解痉这一类的药，效果很好。反过来就证明它是一个咳嗽变异性哮喘。所以我们说宝妈们不要焦虑，这些都是可以治好的。就是哮喘它容易反复发作，它也是可以调理的，让它发作的次数越来越少，长大了就不发了，不就达到效果了吗？